好，插。要不我还是过去吧。好。OK， 哎，这个抬起来，抬起来，我要录这儿，对，再抬高点，抬高点，碰到我的头了，抬上去，对，好，录这儿，录这儿。好，这是这儿，抬高。我弄你的手，我录你的手，对，抬吧。好，这个履带打开，合住，对。你的手，对，对，没关系，你就做就行了。好，
没问题。然后熄火啊！哎不，先弄这个，先把这个灯弄亮了，这个灯，对，啊，这样，打开这个灯，对，开，不啊，开吧，好，关 ，OK， 好的，没问题。然后熄火。好的，好，可以下来。